好，我们翻到103页，接着看双纲签表，他母亲接着给他勉励福养不避风，奉养父母不一定是食物要很丰富。腰于孝，这个字念腰，就祈求期望最重要是那一份孝心这实质的孝。利虽不得薄于物，这个利益虽然不能普及，这个薄就是普及万物利益恩泽虽然不能普及到万物到万民邀其心之厚于人就期望孩子心地要时时醇厚厚道念念为人着想所以从这一段勉励我们看得出来这欧阳家包含他母亲的母教是仁孝传家忠孝传家无不能教辱他母亲说到呢我没有能力教你此辱父之志也这是你父亲的心愿他的父亲一生非常仁慈孝顺也希望呢孩子效法他所以他母亲讲了父亲的一生的风范德行也期许他呢要圆满他父亲的心愿。修弃而置之。欧阳修呢听到母亲这些话呢都是流着眼泪把它记下来这个字呢通言字边的字用心用笔都把它记下来了不敢忘不敢忘记好这一段主要是讲到他母亲呢能看到自己先生的孝行仁慈而且也把这些德行来启勉他的孩子而他的母亲呢也非常坚信呢他的丈夫这么有德孩子以后一定会有出息会有很贤德的后人这个是他母亲的信心接着我们看下一段先公少孤立学先公是欧阳修指自己的父亲也是年少的时候父亲也去世了非常刻苦学习立学咸平三年进士及第这个咸平呢是宋真宗的年号这个欧阳修也是世出名门他的父亲也是很有学问的读书人也是进士及第考上进士是很不容易的
为道州判官，曾经当过呢道州的判官，是指湖南道县。四绵二州推官，四州绵州啊两州的推官，这四绵呢是在安徽省。又为泰州判官，这个泰州在江苏泰县。以前当官的人很不容易啊，按照朝廷的指派啊，有的一生呢可能走过好几个省，都是以国家社稷为重啊，而更可贵的，他们的家人呢也是都陪伴着他们，来为国为民啊，来付出。享年59，他父亲享年59岁，葬沙溪之双冈，就葬在呢沙溪的双冈这个地方。太夫人信正氏，他的先母正氏啊，考会得宜。这个会啊，是指死去的人啊，还要称他们的名字啊，用会。活着的人叫称他名，去世的叫会。会得宜，他名母亲的名哈，我们看这个古代给孩子取名字啊，都有一份深深的期许啊，期许他这个女儿呢，很有德行啊，很有威仪呀。确实欧阳修的母亲呢的风范也是为后世为母者的榜样。是为江南名族，他的母亲郑氏的家族也是世代是江南的望族。他这个望不是有钱哈，是指呢很有学问呢，得到社会大众的尊重，也是啊，他的母亲是很有家教，所以能教育出这么有优秀的儿子，也不是偶然的。太夫人恭俭仁爱而有礼，他的母亲呢？对人很恭敬，而且很节俭，又有仁爱之心，对人呢又很有礼貌。所以这个时时啊都是爱敬的心啊在对待他人。而我们常讲啊，俭以养廉呢，节俭呢，他就不会啊贪求物欲的享受，能守节操。所以欧阳修是一个非常清廉的大臣呢，也跟他母亲从小的德行尤其重视节俭有关系。我们之前呢有曾经讲过训俭示康，大家有印象哈？这个德育古鉴呢204页，这几段呢都是讲奢侈跟节俭所产生呢不同的果报。而204页呢，这司马钧石就是指司马光先生呢，他就讲到
他说：“呜呼，大贤之深谋远虑。”很多这些很有智慧的读书人呢、都深谋远虑啊，岂庸人所及哉？岂是一般平庸的人呢、能够考虑到的呢？玉孙曰：“玉孙呢、提到呢，俭德之共也。所有有德行的人呢、他都有一个共同的美德啊，节俭。”不节俭呢、很难有德行啊。此恶之大也，奢侈啊，很可能就放纵欲望啊，最后呢，的恶行啊就很大了。所以共同也，言有德者，皆从俭来也。有德行的人都是啊。从小节俭啊，培植起来的德行跟节操啊，夫俭则寡欲，一个人节俭呢、他的欲望就少。他欲望少呢，对他往后的人生影响很大哦。君子寡欲，则不易于物，可以直道而行。您看考虑的都是他的一辈子哦。这个君子是指啊，在位者，他有官位有权位的人呢、他寡欲呢不义啊，这个义就是被控制了，他不会被物欲控制。他无欲则刚啊，他言语就非常刚直，不会谄媚，不会贪污了。可以直道而行。成为国家的栋梁。小人寡欲，这个小人就是指一般老百姓啊，他欲望少的话呢，则能谨慎节用，愿罪封家。他很节俭的，所谓大富由天呢、小富由俭，由勤俭就得得到了。他不会，他节俭呢，他也不会啊，动歪脑筋，去贪赃枉法，所以怨罪封家，故曰俭德之共也。此则多欲，奢侈的欲望就很多，在位者多欲啊，则贪慕富贵，最后啊，就触犯法网。所以往道树祸，他的灾祸啊，很快就会来了。我们看现在很多为官者，最后贪污被抓，那个都很悲惨啊，有的都判死刑的都有啊。小人多欲，一般老百姓啊，欲望太多了，则多求妄用，什么都要吃好的，穿好的。妄用就是很奢侈啊，乱花钱，败家丧身。所以奢侈的人呢，是以居官避讳，当官呢贪慕虚荣了，就很容易接受贿赂。居乡避盗，这些一般平民啊，他欲望很重了。在乡里之间呢，可能就会偷盗了。故曰此恶之大也，奢侈啊，会让这个德行啊堕落啊，做出来的恶言恶行啊就越来越多了。好，所以我们在课程当中啊，常常跟大家提到呢，我们整个。中华民族啊，对于人生的规划呢，其实是先从他的德行下手。他有了德行的基础。所以德者事业之基也。事业的基础啊。未有基不固啊。你基础不稳固，
而动与坚久者，你要盖一栋大房子，一定的地基要扎牢啊，地基不牢啊，这个房子盖不稳啊，迟早会倒下来。所以德行啊是事业之基，所以应该从小培植他的善心。您看欧阳修的母亲教他孝，教他仁厚，福田靠心根，所以他积福，而且从小对爷爷奶奶啊，对父母啊，就懂得孝顺爱敬，这样的孩子的人格啊，他的心地时时都在积福。这样的孩子呢，读书会很认真，增长他的学问能力，因为他有责任感。所以我们看这篇文章啊，欧阳修先生时时想着光宗耀祖啊。你看他说一开始有待也啊，他在等什么时机才要立这个目标呢？什么时候？等到他建功立业了，才能彰显他的祖德啊，彰显他父亲的这个教育了，他等到这个时机到了。我们从这里看到古人真的他一生的动力啊，都是要报父母，要光宗耀祖。我们现在的孩子呢，从小没有这样的教育啊，他没有责任感啊，做什么事不主动啊，读书都要人家催，都要人家推，还要谈条件。谈条件是什么？他的动力在哪？欲望啊！要满足他，他才赌啊！哇，麻烦了，不能满足呢，不赌了。哇，那这样的孩子的心地啊，父母啊，操一辈子心都操不完。你看我父亲那一代的人呢，孝道责任就是他一生的根本动力。读书不用人家操心，做事业组织家庭不让父母操心，有孝心啊。好，诸位学长，您现在要找到一个孩子读书组织家庭工作不让父母操一点心的年轻人，容不容易？不好找了问题不在这些年轻人在什么？在我们的教育啊，不知不觉啊偏掉了。以前是德的教育啊，读书自在圣贤呢。现在是利的教育啊，叫读书自在赚钱呢。他的思想观念偏掉了。所以这个生涯规划呢，都要从根本的心地着手。他心地善良，积福。他一出校门了，他为家为国都有责任。他不管在哪一个行业，都会尽心尽力，尽忠职守，造福。这个是少年培福积福，中年到社会各行各业去服务人群呢，造福；晚年呢，一个人为家为国都有责任呢，这个人一生积了很厚的福德。所以晚年享福，而且从小重德啊，不是增长他的欲望啊，人啊老了呢想轻福，
哎，一个人老了啊，能享清福啊，才是真正的福哦。你假如人老了之后很多钱哦，然后他又很贪这些钱财啊，哇，那他也享不了福啊，每天烦恼这些钱的事情哦。所以孔老夫子讲啊，君子有三戒啊。少之时，年少的时候，血气未定，戒之在色。告诉大家，现在的下一代啊，都被财狼跟色狼给控制住了，几乎快到全军覆没。你看呢，这个都是整个教育的主轴偏掉了。教育是德，是义，是责任，现在变成从小就是享受。享受他就纵欲啊，财他也受不了，色他也受不了啊，一点定力都没有啊。你看以前的人有责任感呢、啊，我没有大学毕业，我没有硕士毕业，没有工作稳定，我不谈婚论嫁的事。他很有定力啊。这样的话，您现在能听到年轻人讲出来吗？哇，现在是幼儿园，说没有男朋友很丢脸呢、啊。哇，那还得了？这么小的年龄就被情所困。你说他的心性还能有定力吗？所以我觉得十万火急啊，要治理作乐啊，好的音乐啊，从小孩子要学理，学节度，学分寸。我第一年教书啊，是一个偶然的机会，刚好到了一个偏远的乡村呢，啊，那一年法律规定要大学毕业才可以去小学代课，结果都找不到大学生，啊，刚好我从高雄跑到台东，哦，那开车要5个小时啊，他们当地找不到大学生呢，居然我一个高雄的人跑那么远来，就被我撞上了。所以你看人生这个缘分很有意思哈、哦，跑这么远来还遇上了去带2个月的小学一年级的课。而奇怪了，我这一辈子都没想过要当老师啊，跑这么远居然还跑个代课的机会。所以我从中悟到了一点啊，就人生啊，该你干的事啊，跑都跑不掉，不如老老实实赶紧干，不要逃避，要面对，要承担。结果我去教那一年书啊，啊，首先孩子的仁慈之心是很好培养的。我去代课没几天呢，刚好走过看到一堆蚂蚁，不知道什么原因啊，都死了。哦，哎，我就挖个小洞啊，把这些蚂蚁的尸体都埋掉了。啊，顺便劝他别执着这个蚂蚁的身体啦。哦，哎，啊，你是很有灵性的啊。啊，赶紧到好的地方去哦。结果呢，那小朋友啊，看我在那蹲在那里，他问老师你在做什么，他说蚂蚁死了很可怜，把它埋了，入土为安。隔天呢，我看到3个孩子蹲在那里不知道在干什么，看他的背影很认真，我就屈身过去看，我说你们在干什么。哇，那个孩子那个表情啊，一辈子都不会忘，他很认真看着我，埋蚂蚁，就是他问我，
你看那个仁慈之心啊，七岁的孩子隔天他就做了，哇，我当下很高兴啊。高兴什么？哎呀，找到一个呢真正对社会有贡献的行业可以干了。因为我之前好几年都是在商业，然后那个商业都是哎呀都为人家好啊，讲的口号都很好，进去以后啊都是为了 money， 那个根本的动机啊很坚固，都是还是为了自己的利益啊，讲的话都很好听啊，为你打算啊，其实都是为自己的业绩。其实这个也是行业偏离了信义啊，这个义就是服务，为他好，为他着想。所以那两个月带下来啊，我是很欢喜的啊，因为我已经确定了我这一辈子就干这一行了啊，从小啊可以尽力的把这些正确的思想观念价值观深植在孩子的心田里面。我觉得呢，这些孩子都是来成就我的。很巧，怎么都碰上这些孩子。包含我最后一年教书啊，那个是全校最难带的一个班。我给他们带了四个多月啊，也是挺啰嗦的人呢、啊。哎，也不知道他们听懂不懂。哦，我带十班呢、啊，有一个女老师带十一班呢、啊。这两个班是最皮的。那个女老师啊，年龄比我小啊，教学经验我已经教了两年了，她才是在代课而已啊。所以她教的蛮吃力的啊，她150公分而已啊。这个六年级的都比她高一个头啊。他带得很吃力啊，所以呢我们两个互相开玩笑说我们两个叫双响炮，我骂人骂完了换他骂，他休息了换我骂。哦，那些学生真皮，但是他再怎么皮他还是很可爱，就是那个心地啊，他还是没有太污染，就行为有时候会让你很生气啊，但是还是很单纯。有时候你气得半死教训完他呢刚好也下课了。然后他拎着书包，老师拜拜。我气还没完呢，他已经没事了。所以放下的功夫啊他是比我们高。结果刚好啊那一年把他们送走了，送出亲自送出校门了，六年级毕业了，然后走回来啊，走回教室啊，曲终人散，突然看到呢桌上啊有一本笔记本，所有的学生什么东西都拿走了，哎，奇怪了，就一个学生留了一本本子。然后我把它打开来哦，看到的是什么？富贵不能淫，贫贱不能移。看到的是先天下之忧忧，后天下之乐乐。哇，我非常震惊啊！这个学生呢，我课堂当中就是课本没有的东西，他全记下来。哦，我们才在那里心里想啊，讲那么多他们愿意听吗？听得懂吗？哇，你看这个小朋友啊，老天爷派来增加我们的信心啊，坚定的意志啊，你看真有学生这么认真啊，我们期许自己有一个就够了，有一个就应该尽心尽力做了。所以教书那两三年呢，很多因缘呢都感觉是孩子啊来成就我们的这一份事业。所以那个时候我去带那两个月的课啊，
一个体会啊，就是孩子的仁爱之心很好培养。再来啊，就是觉得这个社会的污染太快了。我一进这个校园呢，七岁的孩子每个都会唱，叫对面的女孩看过来。哦，我说这首歌曲啊，小孩子在那唱啊唱啊，每天走路就看到有没有人在看我，他心性都不定啊，心思就越来越复杂了。又看到一些综艺节目啊，真是害死人啊，让那个6岁五岁的孩子在唱情歌，然后还要模仿那个唱歌的人，苦得不得了。你说他5岁他懂那是什么吗？然后还装得很苦在那唱唱唱。哇，你让他唱到12、13岁情窦初开啊，他会怎么样啊？从这里都看到未来的路很辛苦啊。哦，所以孔子啊2500多年啊就提醒我们了。血气未定啊，要戒之在色啊，这个男女关系啊要避免啊。所以您看现在青少年那些问题太严重了。哇，很多这少女放完假之后堕胎。啊，不止她的身心受损，福德受损啊，那个男孩子做这样的事啊，都折掉他大半的人生福报。所以现在灾难为什么多？人心造恶感召来的，做善降之百祥，做不善降之百殃。哦，孔子看得很清楚啊，从小那孩子啊就不能贪心增长，贪财贪色，要有正气，要有责任感，哦，心是定的，及其壮也，到壮年的时候，中年壮年的血气方刚啊，戒之在斗，就嫉妒心啊，见不得人好啊，傲慢啊，要压别人啊，这个都很不好。就从小让他见人善即思齐，哦，这个性高者名志高，人所重非貌高，财大者望志大，人所福非言大，不要嫉妒人家，人所能勿轻之啊，人这个不调伏嫉妒心啊，一辈子自己在那里苦啊，跟人对立啊，看人不顺眼啊。啊，嫉妒心重的人呢，时时都是在痛苦当中。哦。是吧，看到人家工作好不高兴了，看到人家长得比自己漂亮不高兴了。每天呢，都是一张臭脸，啊，那个嘴角都是往下的。好，所以人呢，幸不幸福啊，不是外在有多少的条件跟物质享受，在他心里的素质。没嫉妒心呢，时时都看别人的好，效法别人，哇，他每天德日进啊，能力日进啊，过日少啊，是吧？唯德学，唯才艺，不如人当自立，这心理素质，哎，每天都知足常乐，知恩报恩，恩欲报，怨欲忘，每天都念着别人的恩，这个人是真幸福的人啊。幸不幸福啊，还是心理素质决定的。及其老也，年纪大了，血气既衰，
戒之在德。啊，年龄大的呢，患得患失，哇，那就麻烦了。一有得失心啊，自己一生的遭遇在那里唉声叹气，或者啊，拿儿子跟人家比，拿媳妇跟人家比，拿孙子跟别人比，哇，这个年纪大的这么患得患失啊，没有轻浮可以想了。哦，而且啊，晚辈子孙一看到你哦，就赶紧跑了。哎呀，又要念那些话了，哦，又要拿我跟别人比，压力真大。啊，所以人老了，要成为家里的喜心，人家一见你就欢喜，啊，给人信心，给人鼓励，而不要攀比啊，给人压力。而我们看哦，从小就去掉他的贪心，哦，他老了就能享清福。哎，念念为人想啊，不去纵他的欲望，所以这个才对哦，享清福哦。一生都活在啊道义的人生目标态度上，而现在的社会啊，功利社会呢，它整个就误导了人的心灵跟人生目标，它是啊先享福。哦，所以有一个说法呢，小时候啊是天堂，他开始享他的福了。孩子人生都还没有积累福，就开始享，那很快就享完了。哦，接着呢，享完了，他已经很多欲望了，一入社会战场啊，为什么？他欲望多，还没有赚钱，他就花了很多钱了。现在的年轻人呢，有一个说法叫卡奴，变成信用卡的奴隶。哦，每一年，每一个月赚了，哇，付这个信用卡的钱就付完。哦，那他怎么可能积累财富呢？哎，一个女士啊，假如是卡奴，她能当妈吗？很难哦。哦，所以诸位男学长，你们假如要娶妻的啊，先调查一下她是不是卡奴。哦啊，不然你娶了一个很奢侈的太太啊，哇，你这一辈子真的没有宁日可以过了。哎，好，所以现在年轻人呢，就是从小的心灵跟价值观被误导，这重视欲望享乐啊，所以很多啊新的贵族啊都产生了啊，有的叫月光女神。叫每个月都花光光，还有叫白领一族，叫白白领父母的薪水，啊，这个叫啃老族啊，花太多了不够花呢，啃他父母的退休金老本，这个都是啊，我们这些长者没有深谋远虑啊。没有勤俭持家造成的后果啊。所以现在我们一看，哎，现在的孩子怎么变成这样？确实啊，现在很多年轻人做出来的行为应该算是叫妖魔鬼怪啊。为什么？气长则妖心呢，啊，我们教育他的方法偏离了常道啊，才会有这些奇奇怪怪的行为出来啊。人
这是在《左传》里面讲，气长腰心，大家刚刚念那一段，少之时，壮之时，老之时，我们现在的小孩子啊，三样都有啊，你看那个习气增长得多快，小小年纪好色，再来嫉妒心也很重，哦，很容易跟人冲突。我们看现在初中高中生啊，看同学不顺眼可以找人这样子打伤害啊，哎呀，看了我们都不忍目睹。还有得失心很重哦，现在这个中学生啊大学生考试考不好了，受不了啊，就寻短见啊。哇，你看这个教育没有长他的善心啊，没有健康的思想啊，他的人生很难走。好。啊，所以这个中年呢是战场。都忙着赚钱，根本没有时间提升自己的心灵德行，所以人的道德学问一直在往后退。然后还要当爸，还要当妈，又教不好下一代，就忙着追名逐利，忽略了自己的德行跟孩子的教育。老了呢，孩子又不孝顺，那就变得坟墓了。大家看哦，现在很多西方国家，他们不重视孩子的孝道哦，人老了通通到养老院去哦。哎，那个日子不好熬嘞。啊，每天在那养老院里面看啊，谁又走了，谁又走了。啊，那个心灵生活是非常恐惧的哦，而不是活在天伦之乐当中啊。所以人老了最大的福啊，就是享天伦之乐，享清福了。好，诸位学长，您的人生是往哪一条路在走？啊，你的孩子现在是走在哪里？对的要坚定的走下去，不对的赶紧要回头，苦海无涯，回头是岸。哦，所以从这里啊，我们可以感受到欧阳修的母亲呢是很有智慧的，他能勤俭持家，成就孩子好的德行。我们看文章提到他父母的美德，这个都是很好的承传。而皇帝呢也封他母亲官职，初封福昌县太君，进封乐安、安康、彭城三郡太君。这个郡太君呢都是比较大的官才能封的。自其家少为食，自其家以简约，就是他的母亲从他们家比较贫寒比较微薄的时候这个少呢也是微的意思，家里比较贫穷啊，自家呢就非常的简约。其后常不死过之，
啊，纵使呢欧阳修当官了，比较富裕了，他的母亲持家呢也不让生活啊超过本来贫穷的样子。哎，有没有道理？很有道理。由俭入奢易，由奢入俭难呐。你一有钱呢，开始花了，欲望就越来越重了。啊，真的遇到啊没钱的时候就受不了了。啊，而且他母亲呢说到啊，曰：“吾儿不能苟合于世。”这个母亲啊非常了解他的儿子，啊，知道啊他的儿子呢很正直，啊，刚正不阿，啊，所以呢不能勉强啊迎合世人啊这些错误的风气，铁定啊会得罪人啊，又是当谏官呢，很有可能还要被贬官。他母亲考虑的很深远哦，知子莫若母哦，他母亲非常理解他，了解他。简薄所以居患难也，啊，能够节俭。啊，花销少一点呢，所以呢，就是用来啊，居就是用来应付啊，处在患难中的日子。这是居安思危啊，戒奢以俭呢，啊，都能看到啊，他以后的人生的情况。先做准备。哦，一个母亲啊，这么理解儿子啊，一定是儿子啊，心灵上最大的支柱支持。哦，在宋朝啊，哦，还有另外一位读书人呢，啊，当他要当谏官的时候啊，他母亲年纪大了，啊，他回去，皇帝要封他当谏官呢，啊，叫刘安世。结果他想呢，母亲年纪这么大了，我当谏官呢，很容易被贬官。我母亲年纪这么大还陪我走那么远呢，啊，他于心不忍。啊，结果回去啊跟他母亲讲，啊，说皇上有意让我当谏官呢，我想呢母亲你年纪这么大了，到时候我被贬官呢，啊，你会受不了啊，我想还是把他推迟了。啊，结果他母亲讲啊，你受国家的俸禄啊，啊，国家的信任照顾，啊，当谏官呢，你假如这个进谏对了，万民的福祉啊，啊，这样的机会你怎么可以错过？啊，一定要去做。啊，被贬了，我陪你一起，啊，就对了。所以真的呢，这些留名青史的好官呢，都跟他的家教有关系。所以这个欧阳修的母亲啊讲这一段话呢，也是让他的儿子宽心啊，你不用担忧我老人家啊，你就直到正直的去尽忠职守就对了。其后修贬夷陵啊，真的
被他母亲看得很准了。欧阳修被贬官到夷陵，那个时候呢他30岁，当夷陵令。他被贬官呢是因为范仲淹先生呢被贬到饶州。哇，这个欧阳修先生呢看不过去。因为像欧阳修这样的大贤之人呢，在朝廷啊就能够让天下归心啊一起来为朝廷奉献。可是现在把范仲淹先生贬了，这个是凉了天下读书人的心啊。所以欧阳修就写到因为那个时候是范公得罪了宰相吕夷简，而那时候的诗谏呢，高若讷，他是谏官呢，这么大事都不谏，范公这样的人还贬，所以欧阳修觉得这个高若讷实在是太不像话了，所以写的文章当中写了一句话叫不知人间有羞耻事。这读书人很有仗义之言啊，你这个当诗谏的人，国家这么大的事都不敢见，哇，这么羞耻的事你也做得出来。哇，这个高若讷还取个讷孔子说刚毅木讷，这个是很有这个底蕴的才会取这个名字，可是糟蹋了这个名字了。这么正直的言语，不然不止不接受还揍欧阳修一本，连欧阳修也被贬官贬到这个夷陵令，夷陵县当夷陵令。当然了，一个人被贬官要走这么远的路一定在心理上不好受觉得拖累母亲但我们看呢，太夫人言笑自若，这一言一笑很跟没有跟贬官以前呢不一样，没有任何影响，这都是在宽慰儿子的心呢。而且曰：“汝家故贫贱也。”我们家本来就穷，就贫贱。吾处之有数也，这个处就是居家，我过这样的日子有数呢，这个数就平数，就平常都过惯了，就我过这样的日子很习惯啦，一点都不影响汝能安之你过得很安心自在，无意安矣那我也过得很安心自在，没有任何影响。好这一段呢主要扬他父母之德，而他父母有德虽然已经离开世间了都接受了当时皇上的这个正封，也是都是享这个福报。所以大德者必得其名，必得其禄。我们看下一段呢，谈到的呢他的整个先祖所受到的封赠。
自先公之亡二十年，他父亲去世二十年之后啊，修始得入而样，欧阳修才开始能够啊，用他的官禄来奉养他的母亲。那个时候他24岁，又时又二年，又过了12年啊，这个字念又啊，跟那个又字啊是相通的。这个时候他36岁，当了中央官员，列官于朝，使得正封其亲，他当了中央的官员，就开始封他的先人，又十年，又过了十年，欧阳修46岁，修为龙图阁直学士，尚书吏部郎中，留守南京。46岁的时候，他的官职更大了，龙图阁直学士啊，这个学问道德很受肯定啊，还是尚书这个吏部啊，这个都属于一般的部会了，部会的这个郎中呢，都等于是部长的重要幕僚了，算是司长啊，这一类级别的。或者是副部长这样的级别的，留守在南京呢，太夫人以及忠于官舍，他的母亲呢生病，然后寿终去世了，是在他的官舍里去世了，享年72。所以欧阳修也很欣慰啊，终养他的母亲啊。又八年，又过了八年，欧阳修54岁，修以非才入赴枢密。这个非才就是平庸的才能，这个也是欧阳修谦虚哈。赴枢密啊，这枢密院是当时候最高军事单位，还有另外一个是中书省，是最高行政单位，这两个单位是权力最高的了。这个副啊是指辅佐，他是副枢密使，也是很重要的官职了。遂参政事，这个遂也是指后来终于参政事呢，是指他进了中书省，当了参知政事，那也是宰相职了。参知政事。又七年而罢，当了七年呢，因为被诬陷了，后来欧阳修就请辞罢官，自登二府，这个二府就是指枢密院跟中书省这两个最高的单位，天子推恩。皇帝推广恩德包其三世，就包是表扬，
我三代的先人，故自嘉佑以来，嘉佑呢是宋仁宗的年号，逢国大庆，刚好遇上呢重大国家庆典呢，必加宠嗣。一定啊会这个封赠啊这些大臣的先人呢。所以有整个写到啊，天子皇帝呢给他三代的封赏哦，皇真祖辅君啊，这个辅君是尊称他的先人哈，真祖就是爷爷的父亲了哈，累正就是几位皇帝啊。都有册封啊，所以累正金子光禄大夫、太师、中书令、真祖比，这个比啊是指真祖母，女性啊，我们称比，父亲呢？称皇考啊，母亲呢考比比啊，比是指女母亲啊，女的先人，累封楚国太夫人，皇祖辅君啊，他的爷爷累正金子光禄。大夫、太师、中书令兼尚书令，祖比啊，他的奶奶累封吴国太夫人，这个累封啊，就等于又加封啊。皇考重公就是他的先父，累正金子光禄大夫。太师、中书令兼尚书令，皇比累封越国太夫人，啊，这个就是指他的母亲了哈。金上出郊，刚好遇到啊神宗即位，神宗啊熙宁元年。皇帝刚即位啊，要祭天呢、啊。是在十一月啊，农历十一月这个冬至的时候，在南郊祭天啊，这个郊就是指南郊祭天。祭天大典哦，啊，那这么重要的庆典呢，会封祀啊大官啊，还有他们的先人呢，所以皇考嗣爵啊，就是在神宗登基这一年呢，啊，封为崇国公，太夫人敬号魏国。就是魏国太夫人哈，啊，他的母亲就再加封了这个魏国太夫人。好，啊，这一段很仔细啊，叙述了啊，他三代先人所受到的封赠哈。好，下一段呢，谈到啊父母的庇应啊，还有父母的遗训啊，给他的教诲。于是小子
修弃儿颜渊，他儿子啊，自己的自称啊，小子修啊，流着眼泪啊，说道：当然这个话呢，是对他的父母啊，先人说啊：呜呼，为善无不报，而慈恕有时。一个人积德行善呢，绝对会有善报。而每个人呢，他的善报呢，来的早晚不同罢了。慈恕有时，慈理之常也。所以善有善报啊，是亘古不变的真理。但那个善果啊，有的人来得快，有的人来得慢。所以有一句话讲到啊，为善无尽明啊，为恶无尽行。他为善呢，不是说他马上美名就彰显了，福报就现前了。一个人为恶啊，也不是说他很快的就受到恶报，他作恶了，那就是一个恶因，恶果啊，机缘成熟就会现了，但不一定说他的恶果明天就出现了。而这一点呢，就很多人呢，就会对这个因果报应啊产生怀疑，但这一点搞明白了就不怀疑。哎，这个人造恶啊，怎么现在还这么富贵？为恶必殃啊，为恶不殃啊，其祖上自身呢，必有余仓了，仓尽了，享完了，必殃了。所以为善必仓，为善不仓，其自身及祖上啊，必有余殃，殃尽必仓。所以这因果报应啊，这个道理我们要很清楚很明白。好，而整篇文章当中啊，您看都彰显了因果报应啊，在社会当中啊，人人都是非常坚信的，是吧？您看她的母亲看到自己的丈夫这样非常坚信，你父亲啊一定会出很有成就的后代。欧阳修自己也非常坚信，为善必有善报。为我祖考，就我的祖先呢，积善成德。积累善行呢，成就美德。他是当到宰相啊，一个人能当到宰相啊，那不知道有几代的祖先积德才当得到宰相啊，这个是事实真相。以享其荣啊，他能想到呢这样的这个荣啊，就是很盛。就是指他的官位也非常的荣显。范仲淹先生精通易经，他对这些天地的道理特别清楚。所以范仲淹先生显贵的时候，他就告诉他的子女：我今天能当到宰相，能当这么大的官，就是我的祖先的福报啊，报在我的身上了。我假如拿着这个福报自己去享受，我以后怎么有颜面去见我的祖先呢？所以范仲淹把他的福报拿来照顾所有的族人，这是真正对得起祖先的庇荫啊。
啊，所以以祖先之心为心，啊，天下无不知之族人呢，啊，所有的族人他都尽心尽力照顾啊。现在的人这一点不懂了，有的有点成就了，当了官了，都觉得是自己的本事啊，哎，这个就在心态上啊，就差古人差太远了。好，那包含呢，我们现在在弘扬中华文化，那个都是想祖先的福音啊。哎，不是我们很有德啊，要抱着不求有功啊，但求无过啊，把事情做好啊，不然祖宗得应啊，我们做这个事业不愁吃不愁穿呢，那慢慢的把这些福报啊照顾当做应该的就堕落了。哎，是我们老祖宗的教诲好啊，不是我们的德行很好，也不是我们说讲课讲的多好啊，那不都是照着经典照着祖先教诲吗？所以这个都是圣贤祖先福音啊，我们在战战兢兢来做啊，但求不辱圣贤祖先。哎，享福啊很容易啊，堕落要顺境淘汰人，逆境啊磨练人。虽不克有余其功，这个克就是能啊，虽不能，这个功啊就是亲自，虽然这些先祖啊不能亲自领受这些封赏啊，而视觉受封，显荣包大，叫彰显他们的荣耀啊，然后表扬啊光大他们的德行啊，时有三朝之四命，就三代皇帝啊都给他的先祖啊追赠追封了，是足以表现于后世啊，这个字啊念现啊，跟表现的现一样啊，哎，让后世的人呢都能体会到，哎，这些先祖有德，教育了好的子孙啊，庇应了好的子孙，所以而必赖其子孙矣啊，这庇佑了他的子孙。啊，欧阳修先生呢讲这一段话呢，也是感念祖先的德应哈，还有也感念呢皇上的这种恩赐，这样的尊荣，乃列其世谱。好，于是啊，罗列家世家谱，具刻于碑啊，详细的刻在这个墓碑上。既又在我皇考重功之遗训，把这些祖先啊族谱啊还有他们的册封啊都记载清楚，而且又把我先父给我的教诲啊，太夫人之所以教，还有他母亲给他的教诲，通通写在这个墓碑上，而有待于修者，
并皆于谦，这个谦是墓道，一并都刻在墓碑上。这里讲到的也是他能感觉到母亲对他的期望，母亲坚信他们欧阳家会出好子孙，而60年之后他也确实有很高的成就，等于是光宗耀祖了，也安了他母亲的心了，告父母于在天之灵了。必知夫小子修之德薄能显，他写这些父亲的遗训啊，太母太夫人的教导使让大家呢这个必是死使让大家知道我是道德浅薄，也就是呢，当然这欧阳修也很谦虚他的道德浅薄但是呢，朝时切位，朝就是遭遇遇到了，只是恰逢时机，切占高位。这个窃位就是窃占的高位这个都是很谦虚的态度当然他们在当官都是尽心尽力鞠躬尽瘁而信权大捷，却能侥幸保全操守终其一生，不入其先者没有羞辱到祖先呢，其来有志这四个字这其来有志就是有原因的因为我欧阳修的父母祖先很有德行庇应我他把一生的成就都归功于父母先祖西宁三年宋神宗西宁三年岁次庚戌到了这那一年是庚戌年我们传统的这个纪年呢是以天干地支天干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地支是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就是十个天干十二个地支合起来最大公因数最小公倍数，马来西亚是这么讲吗？不是，是60年，所以60年呢，就巡回一个，就是一个循环，所以我们常说一甲子，一甲子就是指60年，它整个年，这个纪年呢，就又重新回到甲子。第一年甲子年，第二年呢，乙子丑年，知道意思哈？甲子嘛，接着是乙丑嘛，子丑嘛，
乙丑。第三呢，丙，丙寅寅年嘛，哦，就这样排下去，六十一个循环。四月辛酉，戍，这个戍啊是指初一，辛酉日。时有五日乙亥，就乙亥日啊，就是初十五，四月初十五的乙亥日。他这两天呢、啊，南推陈保德从人，这个是啊，朝廷褒奖他的头衔啊，推陈保德从人义代功臣。啊，这个义言是辅助，等于他是对国家有很大的功劳啊。观文殿学士，特进行兵部尚书，这个都是啊，他当时候的封的官职。知青州军州事，监管内劝农使，充京东东路安抚使。这个路啊，是当时候的行政单位。在宋朝呢，把天下分成若干个路。路呢都有设安抚使，上柱国。这个上柱国这个官职都是正二品的大官哈。乐安郡开国公，十亿四千三百户，十封一千两百户修表。好，这个十封一千两百户，这都属于他的这个俸禄哈。好啊，所以最后呢，把他的成就啊，昭告给他的父母啊，他的先人。好，那我们呢，也反观自己这一生呢，啊，立身行道，扬名于后世，以显父母，孝之终也。啊，这一生呢，也要好好努力啊。积德累功啊，光耀门楣，这也是孝道的落实啊。身体发肤，受之父母，不敢毁伤孝之始也啊。立身行道，扬名于后世，以显父母，孝之终也啊。这些读书人呢啊，都给我们做了很好的榜样。啊，我们呢，见贤思齐，啊，物自暴，物自弃，圣与贤可循之。好，那今天这一节课啊，先跟大家交流到这里。那我们啊，下一节课啊，大家可以先预习一下。137页有一个元才曾国藩先生写的一篇文章。好，这个我们是在此篇呢相关的古文啊，跟大家来做分享。好，今天呢就到这里啊，谢谢大家。